一般来说，在同一个空域中，如果同时存在仪表飞行和目视飞行，空管人员要优先确保执行仪表飞行的飞机。如果两者航线发生冲突，则需要执行目视飞行的飞机进行避让。在 ATC 通话记录中可以看到，塔台也注意到了这一点，但并没有做出明确的提醒。黑鹰直升机当时正处于目视飞行中，机长是飞行安全的第一责任人，他应当充分注意到空域内的飞机并进行避让，而且他在与空管员通讯中也确认看到了 CRJ 并保持目视间隔，但最终黑鹰没有避让，而事故最终发生了。